Hello，欢迎大家来参加今日安康健康网的线上活动。网上的朋友大家好，欢迎大家参加今天的安康健康线上的讲座，健康生活，健康心脏。今天的讲座正在录音录像，之后呢，我们放在我们安康网的 YouTube 频道，提供给大家再重复去看呢、啊，或者是可以介绍你的朋友啊，如果他们错过今天的时机呢，就可以再看。有的朋友可能第一次参加我们安康的活动，现在让我简单介绍一下安康是什么样的组织。我们安康健康网络是BC大学数码急救医学部发起的一个任务之一，是何建涛、先生啊，他创办超过十六年了。目的呢，就是以可靠的健康资讯呢、社区资源和网络技术呢，向BC省的多元文化的社区啊、病患者还有家属、社区成员，提倡有关慢性疾病的教育、预防方法和自我管理。通过健康讲座，还有工作坊，还有运用网络技术来提升病人对疾病的认知，教导他们有效的这个生活方式啊，降低风险，以及这个提高这个治病，还有探索可靠的健康网络和电子工具，来提升大家对电子科技的认知，以及如何用它来改善治术。好，今天我们很高兴有代表省卫生厅来致开幕词。现在是由卫生厅代表啊 ，Lindsay Escott 来做发言，致开幕词。感谢这个机会啊，让我来做开幕词，就是健康心脏哈、我是Lindsay Alfred， 就是我们卫生厅主管这方面的工作。我呢要感谢对于 Lekwungen 人还有传统领土上现在在山里上面还有 Esquimo Sandwich 的人呢，他跟我们这个土地一直在这里的关系，还有 Métis 的人呢，在 Victoria 的这些原住民病患和他们的合作伙伴呢，包括他们家人呢，还有各种的护理人员呢，要用有效的方法来治疗对于我们就是这个原则呢，就总则了，就是说没有我也不能没有我。然后这个呢 ，Icon 呢，我们就提供了10年的支持，还有 Ken 的后，他作为这个当时是主导这个项目的时候 ，Icon 一直是跟不同的人呢，用他们的母语来进行宣传呢、对他们关心的议题啊。今天呢，我们讲的是心脏病，那么心脏病啊 ，BC 的呢就是。认为呢，在我们加拿大死亡的主要的原因之一，90%的人呢，这个疾病呢，死亡呢，可以在好的这个时间可以预防的。今天要讲的是什么叫心脏病啊？如何预防？最重要的就是说，如何有心脏病的时候能够生活得好。所以呢，我们的知识呢，就能够让你啊，还有你的家人能够改善我们的生活，能够家人作为我们的社团在一起呢，能够改变我们的生活。那么我们今天在一起的人呢，希望大家能够看看我们的不同的资源，在我们讨论之后就可以看一下，我们看到心脏病啊，还有不同的网址啊，大家可以登记，如果自己去管理啊，如何去互相帮助啊，每一个计划呢都是提供这个技术啊知识啊来帮助大家。我现在要感谢 Icon 还有我们的这个嘉宾今天和明天，谢谢今天抽空来参加。那么你为自己的健康所做的东西呢，是产生巨大的改变的。感谢大家。好，感谢 Lindsay。今天的大题目啊，就是健康生活，健康心脏。心脏病是一个可怕的这个名字，
可怕，因为它发病率高，死亡率高，往往是无形的杀手吧。加上受到现代人的饮食环境生活习惯的影响，心脏病是有明显的年轻化普遍化这么一个趋势。因此呢，今天明天我们准备了一些跟心脏病相关的不同的题目跟大家分享。今天的主题就是认识心脏病，以及什么叫心律失调，或以及他们的症状，如何处理风险因素等问题。再同大家探讨有什么的电子工具或者资源是可以帮助大家管理好这个心脏疾病。而明天的主题就是了解患心脏病的男性女性之间的差异是什么，如何减压减低心脏病发作的风险，以及学习实用的自我照顾技巧，以及管理生活帮助你保持活动。今天有三位主讲的嘉宾，第一位是林冠邦医生，他是内科专科医生。林医生毕业于 BC 大学内科医学学院，现在在本拿比和列治文都有 诊所，他是任职内科专科医生，同时呢也是列治文 医院的顾问医生，定期为医护人员和普通大众的医学教学。第二位是何建涛医生，他是急救专科医生，比西大学数码急救医学院的主任，也是安康的这个执行董事。他的学术和研究就是数码医学，钻研如何应用资讯科技来提升病人的这个医疗表现。第三位讲者是陈兆谦医生，他是心脏专科医生，他在 BC 大学获得医学博士学位，而且呢又完成内科及心脏科培训。他位于本拿比医院和列治文医院任职心脏专科。接下来呢，我们请一下，请大家看一下以下的这个短片。那么我现在话题转一下，什么叫电子医学呢？电子医学是什么？你是否曾经想管理自己或家人的健康？比如说想更快知道检验报告，或想寻找多些关于疾病或药物的资料，亦有可能你想开始做运动，但不知道如何踏出第一步，或是怎样制定和达到自己的健身目标。大家都有关于自己健康的疑问，有时需要帮助才能解答到这些疑问。现在的科技能在这方面协助我们。你可能已经在使用这些科技，在互联网上寻找知识，或同家人和朋友沟通对话。也许你用它来做网上付费，或旅行计划。同样的，科技可以帮助你更好地管理你的健康。这就是电子医学，不同科技能在多方面上支持你和你家人的健康。譬如说，你能从电视机或收音机等传统的科技上得到健康资讯和知识。又或者，你能在互联网上搜索有关健康话题或疾病的资料。你还可以在网上查看检验报告，运用一些应用程式来追踪运动记录，与医护人员在网上联络，通过社交媒体来参加一些患病者支持组织，或存取你的健康记录。这全部都是电子医学。电子医学可以帮助患病者和医护人员共同努力，确保患病者能得到更快、更安全及更好的照顾。很多这些电子医学工具都已能在 BC 内提供给你或你的家人。如想学会怎样安全地和你的医护人员一起使用电子医学，请浏览我们的网站。大家好，非常感谢 Barbara， 还有呢，非常开心有这个机会呢，跟很多我们的安康的老朋友，以及认识到很多新的朋友，跟我们一起分享我们安康
这个健康生活、健康心脏的这个话题。那么我是何建涛医生，我是呢，我自己是一个旧科的医生，也是安康健康网络的执行董事。非常高兴有这个机会跟大家谈一谈关于电子医学。我们在 BC 省呢有一个优势呢，就是今天我们可以全部得到所有我们刚刚在这个视频里面看到的这个讲到的内容，我们会有不断的改善进步。我们希望在这十五分钟里面呢，再短短的介绍给大家，跟大家分享一下。那么非常感谢啊。我的同事真的非常的聪明，把这个幻灯片转到这个。今天我们有三个目标，第一个呢就是说如何在家里面可以用电子医学做最好的自我管理，这是第一。第二呢就是说在网上的这个还有电子手机方面呢，有什么样的资料资源可以帮助我们，帮助我们应用，如果需要的话做检查的话，我们有什么样的帮助。第三呢就是在网上或者是虚拟医学去见这个医疗人员，如何帮助我们自己的健康，甚至呢在危急的时候呢该如何寻求帮助。这主要是今天讲什么叫数码医学呢，刚才短片已经介绍过了，就是日常的科技，我们用手机或者是电脑或者是平板电脑呢，也能帮助我们来做一些健康还有保健。那么好处呢就是说刚刚我等一下我会讲的更多，就很可惜很多人呢就利用这些机会呢，利用这个健康来得到不择手段的来得到你的资料，所以我们一定要很小心。通常呢如果你要找一些资源的话，你要认识这个资源的话，其实给你的医疗号码或者是工卡还有地址生日这种生日日期这些信息呢，通常呢我们不会问这个财务的信息。但是如果有人问你说你要给我这些这个信息，但是你不认识这个来源资料的来源是否可靠的话，那你要很小心。所以呢我首先要提醒一下大家。好，我们现在继续讲这个数码医学自我管理呢，有一些什么样的这个数码医学可以帮得到呢？这里有三个例子，在右手边你可以看到有个手表，智能手表，这个呢是可以检查到我们的这个血氧，还有等一下我会讲的更多，还有心率还有心跳等等的这些很多的智能手表都可以做得到。那么中间的这个呢就是我们的手机，手机有很多可以下载的一些应用程式，甚至可以帮助你帮助运动啊，如何运动。刚才林医生讲的非常好，就是如何在30分钟的运动里面里面有很多的这个例子在网上我们都可以查得到。等一下我呢可以提供一些免费的应用程式对我们就是帮助非常大的，等一下我会讲到这一些。那第三呢在左边呢我们可以看到不光是应用程式帮助我们认识这个知识，都对我们自己的健康呢指数也有很多，不光是测一次而且不断的去测。那么刚才呢林医生也讲到说贴一块这个不好意思我的耳机掉了。如果你贴了这个手臂上的话，就可以检查我们血糖，那么心跳啊、血压啊，这个也可以不断的来继续的去监控的。那么等一下，下一个，我们再讲，在这种情况之下呢，数码医学该如何用我们的这个测试，让我们知道我们自己的指数是多少，如何获得这个信息，这个电子病历呢？还有呢这个虚拟的这个医护这个 virtual care， 这个虚拟医护跟这个数码医学其实呢虚拟医学呢是数码医学里面的一个分支。那么下一个呢我们就会介绍到说什么叫虚拟医护。其实在网上呢见医生见护士，这个不是说我能见你呢就可以伸手来触摸你这个是没有办法。下一个呢就是说虚拟医学呢有三种方法可以让我们做帮助到我们
帮助病人。第一个呢，就是在网上接触病人，像现在我跟你见面，你跟我见面，我们都可以谈聊聊一下关于你的症状，你如何帮助你，这个是其中的一种比较普通的。另外今天呢，在 BC 省呢，我们已经做到了等一下我会介绍如何做。第二呢，就是如何去医生和医生，或者是医生和护士，或者是这个医疗人员一起去合作，来如何帮助，如何帮助病人，这是第二个。比方说一些比较农村的急救啊，有时候呢我会跟农村的这个急救医生去聊，然后大家去商量来帮助那个在农村急救部的这个病人，如何来帮助他，这是第二个例子。第三个例子呢，就是说混合护理。什么叫混合护理呢？我刚才也已经看过了，就病人当他把血糖去观察他，然后血压去观察，然后如果这个病人把这些资料呢交给了他自己的这个护理人员的话，那么护理人医疗人员跟这个病人呢一起去观察这个监察这个数字的时候，就我们就可以帮助病人说，哦，刚刚你吃完了这个米饭，所以你的血糖这么高，然后第二天你就不要吃这么多的米饭了，像林医生说的，到最后才吃一点点的米饭。下一个呢，那么在虚拟医护里面呢，可以有不同的，在时间上有分别的。那刚刚呢我们已经讲过了，就是用这个视频我可以看到你，但是其实用这个电话我们可以聊，也是其中的一种比较这个比较基本的这么一个虚拟医学医护。那么如果在看到这个事项的话，当然这个帮助就更大了。比方说有的人说我不小心这个脸受伤了，这个伤口需不需要去急救部去缝针呢？但是如果我们在电话里面谈的话，当然就是这个理解程度是低很多，但是如果我们在视频上看你的话呢，那对我们这帮助就大很多。在短信上比方说我有一块这个皮肤有一皮疹，那个皮疹需不需要去看医生呢？那么经常呢，如果这个有一个拍摄照片，这个照片的话，然后通过短信去发给家庭医生，或者是电邮通过给家庭医生的话，家庭医生呢也可以看到这一个情况，然后呢告诉你，这个不需要说一定要我们两个是同时聊天才行，这个是可隔一段时间，假如不是急症的话，这个也是可以使用的。好，下一个呢。有什么好处呢？大家都可以想象得到，第一个就是可以节省时间，就是我们在开车的时候去急救的话，开车去这个家庭医生那里的话，那么去看病的话，这个是其中的一个，其实不光是时间，有时候呢，有的情况下呢，不一定是因为时间，但是呢在某一个时间里面我们要做一个决定。比方说三点早上突然你起来是个胸口不舒服，那么有的人就说，我胸口不舒服第一次，这个是心脏病吗？我需要去急救吗？还是说头一天晚上我就是不小心吃东西太多了，消化不良，那可能早上胸口有点不舒服，那再等一会儿。在这种情况之下，如果有虚拟医疗的话呢，在 BC 省帮助我们的话呢，我可以告诉你，在 BC 省可以这么做了。如果你觉得我想要那个时候有这个医护人员服务来帮助我的话，那个时间不光光是节省时间，而且可以帮助到这个人呢做一个当时的及时的决定，是很重要。就不光是给一些资讯给我们朋友，还可以让他们呢，让他们没那么紧张，知道说如何去应付这个情况，所以这个也是很重要。还有呢在我们健康系统里面，我有了这个虚拟医疗以后呢，我们可以减少这个没那么多人在不需要的时候就不需要去急诊了。其实很多病人都不想去急诊，因为一去呢起码要等4个小时，否则有的是等10个小时12个小时，就等得很久，所以其实很多人都不想去急诊。
那如果有虚拟医学的话，我们 BC 省也可以做到的话，就可以在这方面帮助大家。第三，当然就是说，如果这个病人这个病患是可以传染的话，比如说一个感冒的话，如果他在虚拟医学的情况下帮助他的话，他就不需要去见医生，就是可以减少传染病毒的机会。所以呢，最后呢，如果在这种情况下呢，可以更容易的获取医疗服务。但是呢，我们刚才也讲过一个好处，有什么样的短处呢？我们现在要讲一下。其实呢，我们在虚拟医学呢，我们可以做到某一个程度，只是能做到某一个程度而已。我不可以临床去检查你，不可以听你的心，暂时目前还是做不到。可能将来一些科技可以做到，但是目前来讲还是不可以做全身检查，也未必可以做到马上做一个心电图，或者是做一个超声波，或者是抽血，或者是验血。所以呢，虚拟医学只能做到某一个程度，到那个程度以后呢，就不可以跨越那个来进一步的话呢，我们就会说啊，你的确是需要去医院。3点钟你起来的时候，你胸口觉得不舒服，我怀疑可能的确是心脏有问题。那虽然说啊，你虽然说有不方便，但是你需要立马去急诊，那么我们就可以帮助你当场去做这个诊断。所以你可能面部受伤了，然后割伤了，我们在家里面缝不了针，你是需要去这 缝线的话，你要去急诊，或者是一个诊所，这个门诊呢是开了的话，你就可以去那个门诊里面，不一定要去急救。在很紧急的情况下，这个虚拟医学也是不能帮助你。比方说这个人中了风，或者是晕倒，或者是不省人事的话，在这种情况下千万不要依靠虚拟医疗，你要打911去急救，是这最重要的做法。好，下一个。那么如果是虚拟医学，要做一个什么样的准备呢？讲完这个以后呢，我就会讲在 BC 省我如何获得虚拟医疗。那个准备呢，就是说在你去在建这个虚拟医疗之前，还有在建的时候如何做一些准备。第一个呢，准备就是说，如果你有家庭医生的话，你可以考虑跟你的诊所问一下，我那个医生做不做，有没有做这个虚拟医学。这个诊所可能会告诉你，我们不做这个，或者是我们做，但是只仅限于电话，或者是电话或者视频。如果你知道这种情况的话，他们可能会告诉你在什么样的情况下我们可以用虚拟医学。可能他们告诉你要需要什么样的设备呢，来做这个虚拟医学呢？智能手机啊，或者是平板电脑啊，或者是电脑，甚至用什么样的软件来帮助你呢？第三呢，就是说你需要知道说，如果他见你的时候，你自己的地方是需要有些什么样的光线准备，或者是有什么样的地方来准备来做这些虚拟医学呢？他们可能会介绍给你听。等一下我会做一些解释。还有呢，如果你说是有家人跟你一起的话，就不要用耳机用什么样扬声器来做。那么这个家人呢，可以跟你一起来听这个医生，还有一起见这个医生。也会跟这个医生的诊所沟通，可能说我的儿子或者是女儿或者是我的伴侣会跟我一起。最后呢，就是软件。那我们今天用 Zoom 这个很普遍的软件，在 BC 省 Zoom 是其中的一个平台可以做这个事情。但是你自己家庭医生或者是你将来的医生未必一定会用同样平台，所以你最好就是问他们用的是什么样的软件。然后呢，到了那天去就诊的时候呢，那你要准备好你的一个，就是如果是第一次见这个医生的话，或是你要去急诊的话，或者是walk in 这个诊所的话，就看病的话呢，你最好就是有这个健康保险卡有一个号码。然后呢，他们会问你的。如果家人在你身边的话呢，你最好就告诉他们，我的儿子、我的伴侣或者我女儿在我身边。第三呢，就是你自己呢去做的时候呢，最好选择一个光线充足的位置，最好呢就是有一个窗，然后呢窗
户最好就在你面前，这样子就不会背光，然后呢窗的光线就是比较充足，可以让对方看到你的面部或者是其他的地方。还有说话的时候呢，最好就是保持在镜头的中心，像我现在这样子，如果你在一边的话呢，就只能看到你半边脸，最好呢就是说你自己在中心，你说话的时候呢要不要保持清晰和声量啊，还有呢你这个需要能够录到你的音，最好呢就是有一些纸，旁边放的一些纸，然后呢有笔，或者是如果你用手机的话呢做记录的话呢，你最好就是把它马上写下来，刚刚医生说了什么，然后把它立马写下来来做记录。而且呢如果你有自己的病历记录的话，最好我们通常会问你在吃什么药，你对药有没有过敏，或者是你以前有过什么样的病，第一次见医生的时候呢通常都会问这些问题。有西洋东西如果是急救我们一定会帮你做，这四个健康指数对我们来讲非常重要。第一是体温，通常在家的时候如果你有探热针在你左边或者贴在额头可以探热，或者第三有一些更先进的插耳朵啊，看一下你耳内温度，或者用一个镜头摆在你的脸部就知道你的温度，不需要很复杂的，就算是一支探热针对我们来说是非常非常重要，这个口啊这个胳肢窝底下都可以，你要买这么一个 探热针啊，体温计啊是很容易买，药剂师啊就会介绍啊什么是比较好。第一刚刚讲的是体温，第二是血压，我们说的三高会看医生会好一些，实际上其中的一个高啊就血压是可以预防的，在家里有些血压计都可以用。在这里我可以建议，这不仅仅是有血压高啊，实际上在家里做是最好的，家里有一个血压计是一个非常好的守门口的一个机器，通常啊有50块啊到150块之间的价钱就会有一个非常好的血压计。去哪里买啊？你去药房啊，药剂师呢就会推荐哪一个好，或者问医生，也可以去刚才 Barbara 说过的一个资源，就是hypertension.ca 血压高的网站，加拿大的网站，其中一个环节就是解释给你听什么样的血压计是好的，尤其提到了好到什么程度呢，给你一个金的这个打的勾或者是银的勾给你打的，你去那个 hypertension.ca 他会介绍什么样的血压计是好的，有了这个消息呢你去这个药房啊，药剂师呢就会跟你介绍，我推荐的每一个人家里要有一个血压计，这是好事。第三刚才我讲生命指数，第一体温，第二血压，第三心跳和心率。有的人去把脉嘛，是吧，中医在手腕去做或者用颈部按摩，这个按压是最普遍的。现在你有手机啊，在右边你看得到有手机，有些免费的应用程式可以帮助你测你的心率。这个例子是 Zoomio， 我跟 Zoomio 是完全没有经济的关系啊，这个产品我没有收他们的钱来介绍，实际上有很多不同的应用程序可以用，这几其中之一是免费的，你下载了这个应用程序，你把手指放在镜头那里，他就给你数了，数一下你的这个心率，这个例子就86了，你看到每分钟你看看上下了，就是他的心率，这是正常。
那么左边这个手表，有很多手表可以做得到。刚才我说那个用程序是免费，这个手表起码是500块啊，600块，也有上千的，那也能够帮助你提供这个心跳啊，或者是给你做这个心电图。不是说每个人都又要用这样的手表，只是跟你说有这样的东西。下面呢，我们讲这个血氧的这个饱和度，那么是非常重要的，因为呢影响到肺病的这个心脏啊，所以呢影响到这个血氧的饱和是比较低。那么加在手指的这个测量的东西呢，在药房啊，在药剂师啊，你问一下药剂师呢就会介绍给你，50块到100多块左右，比如说70多块就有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产品。右手有一个手表是可以测得出来，到现在为止呢，在手腕来测没有那么准确，跟耳朵啊、手指啊来比较，暂时我不介绍用手表来测这个饱和度，手指的饱和度测得比较准确。最后两个就讲完了。在 BC 省我们有两个大的优势，第一，你可以自己可以看到你自己的这个健康的网络，叫 Health Gateway， 你就可以看得到，上面有一个网址，你上去登记，然后你就可以看得到曾经打过的预防针啊，你的血液的报告啊，将来也会有不同的报告可以再放在上面，什么时候见医生啊，以后啊都可以放在上面，将来啊，不久的将来吧，你呢也可能在上面看到，我不知道什么时候，但是呢有了一个准备，就是可以预约的时候可以看到什么时候可以见到什么样的医生，大家可以准备好上去这个 Health Gateway， 对你有帮助。好了，下面这个呢 HealthLink BC， 它不仅仅是有资讯而且呢也翻成中文，如果它没有翻译，你也可以用自己的观察的这个网站软件来翻译成中文。但是如果你打电话，你马上有健康问题呢，可以跟护士谈。如果你不说英文，不用担心，你打电话你说 Cantonese 或者是 Mandarin 就会有一个翻译人员帮你说了，你说普通话都会马上跟你说的。好了，做了这个口译之后呢，护士呢跟你交谈，如果有需要，他们会叫一个医生来见你，我就是811里面的其中的一个医生。所以呢不仅仅是电话，有需要的时候呢我们用 Zoom 或者是虚拟医学来见你每一个人都可以的，如果有问题的时候啊可以打电话去问。好，下一个。行，我讲到这里为止现在由 Barbara 来接着讲。好，谢谢何医生，你现在讲的 Health Gateway 正是我想跟大家介绍的，非常感谢你今天抽空何医生现在他在多伦多来跟我们讲这个讲座。好，非常感谢。刚才医生讲到 Health Gateway BC 省电子健康记录，这是 BC 省政府设立的一个网站。在新冠病毒刚开始的时候，大家都会打疫苗啊，怎么知道自己打了疫苗？那当时已经有很多人已经有了这个BC Service App， 这么在手机上面已经下载了，那么已经设定了。那么如果你现在打开BC 卡的这个应用程序的时候，你会看得到有 Health Gateway 这一栏，你就点进去，看到非常多的资料。里面的资料，首先你看你的这个验血报告啊，追溯到2019年，从2019到2023年你所做过的所有验血报告大肠镜的检查报告
等等，都可以在上面可以看得到，可以打印。其次，你可以看到什么去药房配过药，配了什么药，吃过什么药，这样的记录。这个记录呢，可以追溯到1995年这么长的时间。第三，可以看疫苗历史。如果你是在 BC 省的一些诊所打过针呢，或者在一些药房打过针，全部记录都放在上面的。你也可以看过去七年你看过什么医生，哪些专科，你的家庭医生啊，哪年哪月哪日。其次还有 COVID 这个做过检测啊，接受过疫苗，全部记录都可以在上面找到。正如何医生刚才提到的，将来陆续会有许多新的资料会放在上面。我非常建议大家，因为现在病人跟我们说很难找到家庭医生，我自己的报告不知道去哪里了。现在省政府就设立了这么一个 Health Gateway 电子健康记录这么一个程序或者网站，大家可以进去浏览一下，看看自己的情况。如果是小朋友，那么家长呢是可以帮他登记的。另一个就是最近呢，也就是说11月份，省政府推出了新的新闻报告，药物补助计划当中的为糖尿病患者提供更多医疗的装置。如果是糖尿病的患者，刚才林医生提到验血测试呢是非常重要，所以呢不仅仅是化验室里面做测试，自己在家，尤其是刚开始知道有糖尿病需要吃药的时候，是非常需要知道这些数字或者你的血糖的走势。现在医药的补助计划，这是 BC 省啊，是更加可以增加了不同的仪器，不同的需要的用品，是可以扣除费用。刚才林医生提到有些叫做无痛测试，现在看不到。好，这个是最新的测试机，你可以放在手中，然后携带带着这个14天，最初只有一个牌子，现在又增加了，这是第二个品牌都可以的。啊，这里吧，这未必是最新的款式，但这两样的仪器都可以帮助大家有糖尿测试，而不用老是要刺手指，因为四次一天那是挺痛的哈。现在有用的话，你就14天有效，那是你随时可以知道你的血糖。那个网站呢，关于药物补助计划，也可以了解糖尿病药具的这些附注的详情啊，都可以看得到。现在再请林医生、陈医生回来，谢谢你们两位留下来帮助回答问题。我现在手上这个有的朋友登记的时候已经写了一些问题，有好几条呢是跟大家听一下。首先先问这些问题，然后我看看这个框框里面有很多问题，好，我们会全部记录下来。那么如果是没法回答完，那我们就留待下一次跟进那个时候再回答。第一条，给林医生，肺功能差是否代表了影响到心脏？问得好，我们提过心肺是有相关，心肺一起工作。如果肺功能差，那要看什么病。
如果肺功能差，使到这个带氧不够，那影响到心，是的。那么有些肺病是否导致心脏结构会受损的，比如说肺气肿啊，睡眠窒息症啊，控制的不好的话，右心房右心室就会受影响，所以是的，有关系。所以我建议如果有这样的问题一定要看医生啊，要处理好，心肺是很有联系，所以呢要跟进看看发展到什么程度。好，谢谢林医生。下一条也是给你的。有时候啊，这个胸口闷啊，这个心中做梦啊，需要深呼吸来舒缓，这是否意味着心血管有阻塞呢？啊，这个当然了，这些病症呢是有可能血管引起，有可能也不是，那最好就是要检查清楚，要看医生。那么医生呢就会跟你说的，比如说刚才提到过的，比如说心电图啊，跑步测试，就好像陈医生提到过的，用彩色的超声波看看心脏的结构，这些可以看得到。所以呢，如果这位朋友有心脏的风险呢，比如说有三高的，更加要注意，我就建议一定要看医生做检查。如果没事那就最好，那如果有的话还可以及早的去求医啊。是给陈医生的。这位朋友问到，那么 sinus rhythm 啊，就是那个窦性节奏啊，在这个窦心防窦结，什么意思啊？因为有人说他有第一度的 AV 的阻塞，这个是正常的结果，因为这个窦性心跳，就窦性心跳 AV block 呢。就记不记得刚才提到那个图，有电流，有这个窦房结，叫从通过加酶这个边境的 AV node， 这个过程出现的延误，就有这个 AV block 就慢了一些。大部分情况呢跟年龄有关呢，跟你吃药有关，而不是严重到要装这个起搏器的问题。如果什么都没记得，你记得一句，因为它是第一层，第一 first degree 就第一层，不是最重。如果是第二啊、第三啊，这个时候可能就要担心多一些，要看清楚一些。陈医生，心率50左右，对心脏中风有没有影响啊？就是说心跳比较慢，刚才已经提到。正常的60到100不等，睡眠的时候静止的时候你慢一些是无所谓，30、40都没关系啊。50大部分情况不会对心脏产生问题，除非是你50的时候你不舒服，会头晕，或者是70就不会啊。那么50如果是这样的情况是有问题，或者你行动的时候运动的时候你就把心跳提高，你应该是90，可是这个心上不了那么多，就好像车，你这个踩下那个油门，它上不去，就上不了那个斜坡，那就有问题了，是不是？所以呢，要考虑到底是什么处境下发现的这个情况。大部分静态静止的时候，50是没病症的时候，不用紧张，反而是好事，因为心率慢。我知道有些病人呢，平时有很多运动。他心跳40几的，那我也遇到过这样的情况。如果跳得太快，因为有一个朋友说他86啊到96啊，会不会影响到有心脏病呢？那是另一边的情况了。如果偏高怎么办呢？一般的人有时候他天生会可能是偏高。我自己坐下来的时候90%也出现过，可能我这个健康不是很好，这未必是病。如果你没有病症，100以下大部分情况不用担心。最重要就是巴布拉提到过的，如果他做运动啊，
应该是不会变的没关系。如果是定了，不管你做什么的，坐下来睡觉还是比这个平时这个白天的时候起居的时候还要高的话，那就有问题啊，那就有可能那不恰当的这么一个传导啊，传导啊，或者刺激这个心脏。大部分的情况，但是大部分的100以下，比如说90啊，这种静态的心跳并非有病。好，谢谢。林医生，请问背痛跟心脏病有没有关系？背痛有很多成因，你知道背啊有肌肉有骨头，通常都是结构性啊，就这个肌肉和骨的有问题。刚才那个问题问得好，因为有时候心脏，比如说冠心病，有可能导致到这个背部呢就会有不舒服，未必是外部的，有些血管的，比如说大动脉如果出了问题啊，它会膨胀，有的人会背痛，比如说突然啊这个背痛得很厉害，平时是没有那么痛，那一下子痛的这个出冷汗，这个要去急诊啊。有时候是大动脉这个撕裂，这虽然不常见，但是还是那句话，如果不肯定最好看医生。好，谢谢。还有一位朋友还是问关于这个 AV block， 他问呢有没有这个复原的呢，回复到原状的呢，他坐长途飞机会有影响吗？林医生陈医生都可以啊，我们就给陈医生回答。如果你的 AV block 是天生的传导上的系统上老化退化形成的话，那就没办法回复，车救了就救了。但是如果是吃药引起的话，那就要考虑你吃的药有必要吃吗？到底这个 AV block 是怎么样，属于什么样的 AV block？ 是第一层、第三层、第三层，英文叫 first, second, third degree。有些年长的人呢，要吃，比如说老人痴呆症啊，会影响到的。到底它的代价是什么呢？如果你真的很需要吃的这个药，会影响到这样的情况。如果有 AV block 的时候，没有病症的时候，那就可以可以冒这个风险，可以监测。那么如果大部分人呢，如果是第一层的 AV block 的风险的话，而又没有病症，那只是心电图看到而已的话，这样的话对生命啊，对心脏健康不会构成影响，那就不需要太过担心。经常听到有病人说，我的心跳得很乱啊，不规则啊，不快，有时候快，有时候慢。什么时候情况下需要见医生啊？去测试啊？有担心啊？两个答案，通常你如果觉得有异象啊，跟正常不同，比如说两极来看，哎呀，我觉得很慢呢。我做事的时候也很慢，会沉一下或者偷偷的停了一下，停了以后再回来，你可以描述的这么夸张的话，这么严重的话，当然就要做了，就做刚才提到过那些监测。哦，如果它太快了，那我这个摸啊量啊血压机啊，就看到它啊130啊140啊这些，如果跟你的处境如果是不吻合的话，如果有新的毛病，这些是合理是跟医生讲，因为做心电图或者24小时的监测都是非常简单，对你来讲没伤害的，只是花点时间去测而已。而比较危急的情况，就是说出现了这种高危的病症啊，也就是说头晕或者心率电流出现问题，那个很简单的，比如说病人突然像休克，没有先兆的情况下就倒下，然后就起来了，哎呦没事啊，没感觉啊，就好像还是一个人，好人一个，就好像晚上熄灯睡觉一样，熄灯全黑了，然后又开灯又光了又亮了，这一种就让人担心，这样的病史到底是不是电流自己本身就无缘无故的开和关呢？这样的病症呢，就比如说这个头受伤啊，那你一定要去医院去看了。好，谢谢。
好了，下面那个朋友呢，可能有这个心脏起搏器，好像每五年要换，是安全吗？要做这个手术？林医生，我给陈医生。如果是五年要换的话，你这个电用的很厉害呀。有两个原因，第一，你需要这个起搏器用的很多，二十四小时可能都在工作，在帮你，就好像 iPhone， 就好像这个智能电话，你老是开着，那个消耗这个电是很重要了。那五年要换一次。第二个可能性，你的型号比较旧，旧的起搏器呢，它这个电池的寿命不长。大部分情况下换电池是非常小的手术，因为它不需要动到这个电线，只是说挖个孔把它拿出来，电池换出来就行了。大部分情况是安全，而且是有必要这么做。是啊，因为那是最后一个防线来的，是吧？如果简单来说呢，它是保护你不要把它这个低于50这个心率，比如说 AV block AV block 什么 block，你没有起搏器的帮忙，你的心跳是零啊，是吧？所以呢，你是需要起搏器，你不可能不换。今天的科技换电池是非常简单安全。心血管呢，刚才讲到心血管堵塞超过50%的话，需不需要去这个通波仔？通波仔应普通话怎么说？通波仔就是通波仔。那林医生请说一下。又是我回答。好，大家的看法不一样，其实差不多，通常有70%。那么有70%的话我们才考虑，因为50%的话，西医你也知道说所有东西都是有风险的，你要付出一定代价。通波仔也不是说没有代价的，它的代价呢就是说会有这个很严重的并发症，有大概是1/1000。那么就要知道说我值不值得为了这个50%的问题去做呢？大部分的医生会跟你讲说不值得，通常是70%或者是有病症的话呢，就是也不需要说计算得很清楚这个得失，这个可能性通常50%的话，50%的话我们会用药物来处理。睡眠窒息症跟心脏病他们有什么样的关系，或者是有没有影响？睡眠窒息症呢，它其实是睡觉的时候呢，这个氧气不是很够，因为你睡觉的放松的时候呢，这个 透气的时候，或者是你睡觉的时候有的时候比较肥胖的话呢，他的气管比较有这个口腔堵塞的话，有时候睡着了以后呢，人呢他仍然会这个呼吸不是很畅的话，他可能就会打鼾。那么这个身体的反应呢，就会说既然你不能呼吸的话，那么我要尽力的去呼吸，所以就睡觉的时候的血压也会变高。因为正常人来讲呢，睡觉的时候他比较放松，他的血压会比较低，但是有那个症的话呢，他睡觉的时候呢，这个身体呢也是处于一种作战的状态，因为他要尽量的呼吸。那么对于有这个心脏来讲呢，会导致他会血压高，睡眠窒息症呢也会导致中风，机会比较大。如果他处理的不好的话呢，也会导致这个肺的血管呢会有一些这个血压高，肺的血压高，会影响这个心脏。所以呢，睡眠窒息症呢可能会影响很多不同，不光光是睡眠这么简单，所以是一定要去处理的。所以呢，要去看，那需要找谁来帮忙呢？如果有这个，通常第一件事情呢，看首先有没有这个，通常医生就会给你安排一个在家里面，量一下你的氧分，就是看你的氧气是不是掉到很低。如果睡了觉以后呢，氧分对的掉得很低的话，那就是有可能这个气管呢呼吸的这个通道不是很畅顺。那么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发现有这个问题以后呢，医生可能就会要求你呢，就这个呼吸机来带着他来睡觉，或者是那个人呢比较胖一点的话呢，要需要做运动来减肥，那对这个睡眠窒息症呢也是有帮助的。同时呢可能要处理这个血压的问题。还有一样的我刚才没讲的，就是说
陈医生刚刚也说了，就是说有心率不正的问题呢，也会影响到心率。因为你睡觉的时候如果放松的不够的话，心脏长期处于一个作战的这个状态的话，这个心率不正常的话呢，的情况也会比较高的可能性。那么下一个呢，这个朋友呢就是说他做了这个一个支架，在里面在8年前做了一个支架，那么现在呢好像挺健康，情况不错，那为什么要长期服这个 aspirin 呢？这是这样子的，这个支架放进去以后呢，短期来讲呢，比如说刚刚放进去的话，有机会它可能会这个凝血，所以呢到时候那个时候呢，医生可能让你服这个博血丸。到后期呢，为什么还要继续服这个阿司匹林呢？因为是既然说这个病人已经有这个心脏这个冠心病，曾经这个血管硬化堵塞过的话，阿司匹林呢它是长期保护你的血管，不光是保护你的这个支架摆放这个部分，其实保护所有的血管，所以就不光是局部的保护，是整个来保护。因为他之前已经需要放支架了，怎么呢这样子放继续服的话，让这个血管没有那么容易的堵塞。曾经有这个冠心病或者是放过支架的人呢，他是需要长期来服阿司匹林，不是说仅仅放支架这么简单就可以解决。因为他这个情况呢，需要放支架的话，他以后这个风险会更高。如果继续服阿司匹林的话呢，就是以其他的如果不服的话，那其他地方堵塞的这个机会就比较高，所以呢要长期的服，通常是服最低剂量的这个阿司匹林，所以起一个保护的作用，对，让这个血液呢流的比较顺一些。这个朋友呢就说呢，他的心脏大动脉好像莲藕一样一节一节的，中间有一处窄，然后两边是很大，所以这个有救吗？我先看一下我的看法吧，然后陈医生接着讲。那我说如果呢这个血管有的地方是窄有些宽的话，就看是不是天生的。如果是窄是因为你有钙化的话，比如说有的地方，比如说是因为血管硬化这个钙化的话，这样子有的地方大有的地方小，那你的风险是比较高的，可能是有一点点冠心病的梗塞。所以呢如果我不是通过这个做手术来处理的话，那你就要处理这个心脏病的风险。我们刚刚用了一个小时来讲这个血压高、胆固醇高、血糖高，如果这个比较处理的好的话，血管就会比较健康。所以呢窄的话我们没有什么事情可以做，就让它不要继续窄下去。如果钙化了的话，如果你要继续抽烟或者继续喝酒的话，糖尿病又控制的不好的话，那你这个风险就更高了。这是我的看法，陈医生可能也许要补充有一点点包括 你讲的非常正确。那么其实他就是莲藕就有，我第一次听说这样的形容，而且有一点宽，有点它这个其实是有点天生的情况，就是你这个动脉的形状有一点怪，就是有点异样，就有点宽，有点窄，有些宽，跟这个血管堵塞不一定是同一回事。通常是什么情况下我们可以看到呢？你要造影检查或者是做 CT， 可能是有时候意外的去看得到。通常呢这个通常不像这个莲藕，就是让你这个造成这个病需要医。对我据我所知呢，你刚刚提到这个动脉撕裂也不是一定要连在一起，除非宽的那一块真的是很宽，超过45厘米的话我们要去检查。但刚才林医生讲的非常正确，三高的话要控制，不要血压太高，否则的话会影响它的继续扩大。其他的问题比方说胆固醇或者是糖尿或者是继续要控制它的非常重要的。但是这个需要放支架吗？这个本身是不需要放支架的，只要是好好的管理其他的风险因素，窄的地方就不要让它堵塞，然后呢大的地方就是不要让它继续扩大。
这个问题就有一点长。降低胆固醇药物是不是有助维持心脏健康，避免心脏病发作，以及这个血栓？还有呢，通常来讲呢，堵塞严重到什么程度才需要做这个通波仔呢？这个大概之前也回答过了。除了服药，有没有其他的一些自然的疗法来可以降低这个坏的胆固醇？这个其实如果已经有这个血管这个疾病的话，不管是中风还是心脏病，吃药都是有帮助的，因为服药呢可以让胆固醇降低，特别是坏的胆固醇。那么低密度的胆固醇呢，它就是我们血管堵塞的原因。吃这些药物呢，通常呢就是最普遍，就是他定它这些药物呢会导致血管再不会这个再堵塞的机会比较低，血管比较健康，心脏就比较健康一些，就让你的心脏比较健康一些，然后就不会就是有这个心脏病或者冠心病的情况。然后这个总体来讲对这个心脏是好的。还有这些药物呢，它不仅仅是降低胆固醇，它其实还有保护的作用，在这个血管壁上面呢，就是不会有这个硬化的情况下不会继续的恶化。因为呢，就算你说我胆固醇控制得很好，但是你不服这些药的话，这个堵塞的机会还是会更高。所以这些药物是维持这个稳定性，让它不会突然的就是差坏下去，就是血管的这里面的这个破坏胆固醇就是脂肪的积聚更会突然增加。所以如果以前中过风或者是有这个冠心病的话呢，我们通常呢就让病人服这些胆固醇的药物。至于呢，除了靠食服药以外，还有没有其他的帮助呢？我们刚才也提到食物要很小心，尽量就不要吃这个反式脂肪，比如说炸的这个薯条或者是鸡翅，煎炸的食品少吃，因为这些炸的东西呢，它对坏的胆固醇会让它增加。也不要吃太多饱和脂肪，饱和脂肪呢少吃，可以吃但是不要吃太多，最好就吃呢就是这个非饱和脂肪的牛油果或者是橄榄油。这个我会建议呢，还有做运动，刚刚陈医生也讲了，做运动是有帮助的，所以控制你胆固醇的三高是有可以帮助到你的心脏。那最后一条问题，陈医生，这个朋友呢就已经有了这个心房颤颤动，从这个2012年开始，他似乎呢就好像是没有看到，没有去看这个专家医生来做这个最新的状况看他，但是他在有服药 Resveratrol。 还有呢另外一种呢，他就说他是不是需要去跟进要去看呢？如果是已经在吃这个保血丸的话，有医生已经在考虑过这个病情了，你做了适当的治疗，刚才你看到服这个保血丸呢是降低中风还有控制这个疾病的一个做法。大部分稳定的病人其实呢他不一定需要去看专科医生，但是最好呢就是有这个定期的这个药物来去审核如果你在吃这个保血丸的话呢，有没有什么病症，你最近的心跳怎么样，会太快吗，有没有跳得乱，有没有乏力，等等这些问题。或者是最好呢去定期的检查一下肾功能，因为呢保血丸呢是因为视乎你的肾功能来确定你要服多少的。所以这么多年来有没有做过彩超呢，心脏的超音波？刚才呢林医生也提过了心脏的功能呢，如果你不检查的话呢，你是不知道它是怎么样的，可能呢它是衰竭了，你没有感觉也许所以呢最好这个病例有一个基本的超音波。如果家庭医生有这个有做有考虑这些的话，需要有人跟进，还是说需要有人去跟进？对，
半年到一年去跟进一下，去看一看这个病情，就是看一个专门去看这一部分的去就诊，不能说我去看家庭医生，我顺便看一下这个吧，因为只有10到15分钟去讲一讲，就最好就专门的去看一下这个病情。那么今天因为时间的关系呢，我们只能回答到这里，其他没有回答到的问题呢，我们就会在不久的将来在另外一个这个网上讲座上面呢去回答你的问题。今天非常的感谢林医生还有陈医生这么大老远的在香港来参与我们的讲座，也非常而且提供了很多宝贵的资料给我们参考，还有呢很多这个社区的资讯啊提供给大家。那么今天呢，非常感谢 BC 省卫生厅患者为伴这个项目给我们的这个支持，还非常感谢呢这么多的社区合作的伙伴来支持我们的帮助我们。也非常感谢呢各个媒体的合作伙伴帮我们做宣传，还有介绍我们的这个活动给大众。那么非常感谢今天举办这个观看中心的社区合作伙伴，还有4个嘉华医疗中心、南温哥华区 Neighborhood House， 还有中桥林先生成人日间中心，还有华工安老院。非常感谢各位朋友到现场参加我们的讲座。那么今天呢，几位主讲嘉宾林冠邦医生、何建涛医生还有陈兆谦医生，非常感谢他们抽出宝贵的时间跟我们介绍了这么多宝贵的信息。那么非常感谢我们的翻译，有 Shiny、文辉、Benny、Cliff， 还有感谢我们的翻译员，那么我们呢明天呀还有一个另外一部分。今天呢我们的讲座呢今天就到此为止。那么预防比治疗要更好，保养要趁及早，失去一旦失去健康的话就很难补救回来，未必一定能完全康复。所以年轻的时候我们要多注重健康，以及学习相关的信息，学习知识，让我们大家可以知道怎么预防这些慢性的疾病。明天同样的时间我们会有其他的讲题，继续会探讨一下，了解一下患心脏病这个男性跟女性之间他们的差异是什么，还有如何减压来减低心脏病发作的风险，还有学习说实用的这个自我照顾技巧，还有管理生活来帮助自己来保持健康以及活动。好，那么我们希望大家明天可以在这个平台上跟大家见面。今天到此为止，感谢，再见。